抢新闻，抢新闻，我就是要来抢新闻。老十三年摔死不赔，九十三岁投保要一百多岁才能领回，被骂了才知道不要上诉哈，那不就好棒棒？叫叫叫叫，这样恶劣叫叫。前一阵子身上没绑才出包，没想到又有一件让人想干掉。被政治杀害的人们等不到公道，保险公司落井下石不赔还想逃，鬼扯上恐怖主义活该被塑料。优秀的保险业务实在很靠腰，九十三岁投保一百多次才能领回，太奇妙。发钱了，发钱了！除了把宛如脸书众怒大家叫，这样的保险公司骗我很可靠，黑杯麻烦踩个里杯，想到就想掉。买保险，烈烈叫叫叫叫，这叫啥保险？看表。阿里万坦只能在 KTV K 歌吗？你感觉自己很酷手，却哭不出来吗？苹果要你啦，改编歌词，争辩时事，吐槽政治，娱乐讽刺。Come on， 既然你的创意短片一经采用，每则2000，现在就加入我们一起唱，唱新闻。